作聲。停！喂，这么多羊蹄！举手亮了！怎么亮了？羊蹄！哎，可以，安排。黑街的孩兒，夜夜也愛在此。玻璃樽空罐子，夜火燒去憾事。有心的零時，造就暢快日子。喧嘩中燒報紙，去寫宣泄定義。不知社會，不知世間發生着任何事。永不閱讀文字，不給勸解，不給制止。最厭惡發覺野莫告知，兇狠對打，被擒似被趴。警方廢話，像全是笑話。青春太多，燃燒到盡要作罷。黑車車，讓甜夢暫借。剩120分鐘。躲於貨車，被明月貪食。青春換寫，從不往後。多幹一些，將去衝天。黑街的長旁，暴露冷冷目光，知不知這個巷接管陰暗流汗，深宵中人們若路過這地方，失宿中不作聲，決不可以亂望，不想捆綁，不想曙光，理想夜夜遊蕩，晚風伴着流浪，不死惡黨，不死眼光，誰厭惡去看命運處方。好像還差點火候，出是嗎？没有啊，刚刚好。我管佑哥呀，佑哥年纪大了。哎，滾啦，香啊！